现在我要直接前往被绑架的飞机。即使如此，我们还有几个小时才能够到达那里。将军，这些香蕉是用来做什么的啊？哦，我想你们可能会肚子饿，每个都拿根香蕉吧。也许待会你们会需要精力。好，吃香蕉啦，好吃。不过还没剥皮呀。等等，别吃那串香蕉。什么？该不会要中毒了吧？它被下了毒了。奶妮，吃香蕉啦，好吃。哈哈，我只是开个玩笑而已。这是个老掉牙的整人梗，那并不有趣啊，将军。正式开始，风暴的状况越来越糟糕了，我会尽快的修好引擎。好，看来他真的要蹲在这里修引擎。将军掉下去了 ！Oh my god， 我们没有将军了，我们的命运到底会怎样呢？事情是这样的啊，前阵子阿星搬家搬到一半时，突然被人邀请去当练习生。讲到练习生，肯定要学点跳舞的动作嘛，对不对？不过事实上，阿星学会动作也只有一个而已啊。那么事不宜迟，我就来跳一小段吧，开始喽！哎呀呀呀！材料吗？我有办法靠近它，然后不死掉吗？它好大哦！哇，看起来这区附近有3只而且有2只粘在一起。那我去找那只落单的好了，应该比较有机会。在远方还有哦，所以不止3只。但如果我可以顺利靠近它的话，刷它屁股，短，我刷好几下，嘿嘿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然后我继续寻找啦。哦，看到青蛙，为什么要翻译是猪啦？其实我还蛮喜欢那个青蛙的。哟，各位小新们，欢迎你们来到我的 Roblox 模拟器系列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，各位？我连鬼都没看到先喝一下这个好，我要确定一下。什么？不是吧？这鬼是我？是自尊心 ，Holy！ 自尊心来，No！ 别杀我！我被自己杀掉，sad 哦，这太难过了。